好痛。哎，干嘛呀？我受伤了。别挡住我视线，想一起死啊？谁要跟你一块死了？跟你一块活着就已经够倒霉的了。彼此彼此彼此。如果你不想找麻烦，明天立即给我搬。凭什么你让我搬我就搬啊？随你，不听我的话，后面发生什么，一切后果由你自负。喂，在搞什么呀？你爸凭什么这么对我？我爸把你当成我的女人了。嗯。是真的扛不住。你说你这个女儿怎么可以三天两头不回家呢？其实我的女儿呢是需要勇气的。我杨康，这辈子最不缺的就是勇气。现在知道缺了吧？打电话回家，这么晚了，父母肯定会担心的。你让我拿一个陌生男人的手机给我丈夫打电话？你有丈夫？没错，我是一个有丈夫的人，所以休对我有非分之想。你到法定结婚年龄了吗？早就超过了呀，只是长得比较年轻而已。那你的意思是我应该称呼你为大婶？大婶？我看你才应该是大叔大爷。让你这种粗俗的女人坐在我车里，简直是糟蹋了我的车。你要不是我受的教育让我不能深更半夜把一个女人扔在大街上，我一定开门开门开门啊！坐你这种男人的破车，简直脏了姑奶奶的屁股。行了，就到这儿吧。不用送你进去吗？不用，要是被我爸发现了我就死定了。你怎么不回你和丈夫的家，回你爸爸家？你管得着吗？那边那个年纪大的就是你爸爸啊。这年轻的应该就是是我哥。给我下车。杨康，放开。杨康，你喝醉了。我下来。跟我走。走啊。我抽你信吗？杨康，走。放开。杨康，你喝醉了。来啊。你信不信我抽你啊？好了好了，伯父好，别拦着我。哎，我呀，杨康，你没事吧？啊，别拦着。让您见笑了，伯父。我抽他，我改日再来拜访。不，请进屋用茶。不用了，别闹了，一定得抽的。好了，等妈啊！倒霉孩子，哎呀，行了吧，我好不容易灌了他一碗，再灌又该吐了。吐了好啊，吐了兴许就好了。是不是？来，再吐就吐胆汁儿了。哎，我说，刚才那小伙子是不是你男朋友啊？爸，我是有丈夫的人。这现在不是流行离，不是流行离婚这个词儿吗？你是我亲爸吗？这天底下有你这么当父亲的吗？涛，恕爸直言啊，你那结婚证吧，就是一张纸，你们不定什么时候出问题，现在急刹车还来得及。我要洗漱了，晚安，爸爸。哎，晚安。涛啊，爸爸可跟你说正经的，你得听得进去啊。那小子不适合你，早晚得离，晚离不如早离啊。切，切，有车，肯定有房啊，有房子，有。
有车，肯定有钱。人看上去啊，稳重，有风度，像富家子弟。哎，这小子不错，这算是理想的女婿啊。女儿跟着我吃了那么多苦，跟着那个没出息的家伙，还不得受一辈子的苦啊。不行，结婚没帮上忙，离婚一定要帮忙。笑什么啊你？你干什么呀？那他这个什么雷氏公约，我收了一收，扔到垃圾桶里了。哎呀，这是孩子们的事儿，你就别掺和。怎么是我掺和？啊？你说说看啊，他现在既然嫁给我儿子了，那就是我的儿媳妇。啊？那儿媳妇当然是应该听婆婆的了。啊？我当年不就是听你妈的吗？哎呀，这个时代不同了，不能搁在一块儿比嘛。时代不同哦，这儿媳妇也不能骑到婆婆头上吧？是是是。你这个做公的不管我管，切，结婚才几天啊，就天天往娘家跑。哎呀，哪儿天天？哎呀，真是的。哎，就算不是天天跑，那也是三天两头往家里跑。他自己跑也就算了，哎，扯着我儿子一块儿往他家里跑，他想干嘛呀？想拐走我儿子，给他们做上门女婿啊？哎对。哎呦，你干嘛你？哎呀，你要逼死我呀！我跟你说啊，那个雷大富打的什么主意，我心里清清楚楚。我告诉你啊，我不会让他一目得逞的。哎呀，行了，你赶快把眼镜摘了吧。你说你这当婆婆的，又是一个近视眼，戴上墨镜出去吧唧摔了，街坊邻居一看还不笑死了，多丢人呢！哎呦，你知道什么呀？嗯，我告诉你啊，我就是怕人家笑话才弄成这样的，戴着墨镜围着围巾。我告诉你啊，你都不知道，哎。你看看他们都写的什么东西啊，要热爱老婆，拥护老婆，绝对服从老婆的领导，弄得跟孩子。嗯，杨艳萍，杨艳萍，哎呀，哎呀，我说老雷同志，你到底有什么话想说吗？闺女，你是我亲生的，你知道吗？我知道，就因为此事，我一直活在无限的遗憾当中。去，桃啊，打你懂事起就给爸洗衣服，我以为你嫁了人，这日子能好点，就不必那么辛苦了。爸，我已经嫁人了，这嫁人就是人家老婆了，当然要给丈夫洗衣服啊。你见过有几个女人不给男人洗衣服的？现在哪家没洗衣机啊？是他家是有洗衣机，不过我婆婆说了，这洗衣机太浪费水了，而且我年纪轻轻的，多运动运动是有好处的。哦呸，什么运动啊，这就是为了省电省钱。为什么省钱？没钱，哼，穷。切，你有钱你不穷。嗯，所以说呢，两个穷不能加在一起，这叫水往低处流，人往高处走。你到底想说什么吧？哎，昨天晚上那男的谁啊？哎，我看着不错，叫什么名字？住哪儿？老婆。嘘、啊。老头子，好点没啊？我给你熬了点粥，你再运动运动应该就没事了。哎呀，哎，昨晚我摔哪儿了？哦，你喝多了就被磕着了。哎呀，没事没事啊。喝多了跟谁喝的？信不信我抽你啊？啊，我抽的。哎呦，你昨晚去哪儿了？咱们喝粥去吧。我问你，你昨天晚上去哪儿了？我跟多多吃饭去了。
梁多多，他早到家了，说去哪了。你这什么口气？我又没做什么见不得人的事儿。我说你做了见不得人的事儿了吗？你赶紧的，痛痛快快告诉我，你干什么去了，跟谁在一起。听你这口气，我就是干坏事去了呗。是，我是跟别的男人约会去了，怎么样吧？你还这么理直气壮？我说其他你信吗？只要是事实，我凭什么不信？好，那我告诉你，我是跟一个男人出去吃饭了，多多也去了，我们一起去的。既然一起去的，为什么多多先回去了？中间出了点事儿，那男的找我有事儿，所以多多先回去了。那个男的找你有事儿？他找你有什么事儿？他爸误会我了。误会你什么？误会我是他女朋友。既然你跟多多在一起，为什么单单误会你啊？啊，不误会梁多多呢？这话又得回到那天晚上了。那天晚上他喝醉了，我送他回家。不是，多多送他回家。编，编，接着编。我编什么呀？我说的都是事实。那天晚上你一夜没回来，也是跟那个男人在一起，是不是？说呀，问心无愧的话你说呀。是。老公，老公，你去哪儿啊？我是跟他在一起，可是我们什么都没干呀。你说过要相信我的呀。我相信你，我绝对相信你。现在呢，我去找个女人，跟她睡在一张床上，我跟你保证，我什么都不干。哎，老公，别，不能去。你放开我！我说他正在气头上，什么事儿都干得出来。林小桃，你行，算你狠，你等着。原谅我曾犯的错，我会一直为。还以为你没起来呢，你爸早就起来了，让我来叫你。他也是为你好。今天早上苏家打来电话，也不知道说了什么，你爸气的到现在一句话也没说。他在客厅吗？心平气和的谈一次。坐。啊！是你啊，吓死我了！家里就咱俩，你怕什么呀？我能不怕吗？电视机里还能钻出人来呢。嗯。就你这点还拉着我看恐怖片啊？就是因为害怕才看吗？哎，问你件事儿啊。问。你真喜欢上那罗毅了？不能算喜欢，顶多就是看着顺眼吧。顺眼，长得帅就顺眼了。听你现在长得帅的多了去了，明天给你介绍一个更帅的。纯属好奇，纯属好奇，纯属好奇。你也喜欢他？我呸！那你干嘛这么积极阻止我？他根本就配不上你。谢谢你老人家，我胃口没那么大。他和你根本就不合适。谁适合我？你别跟刘德华。明天给你介绍个更帅的。我还就要罗毅这一类型的了。哎，他到底哪儿好啊？他长得又瘦又骨干，一点都不man。你见过他本人吗？见过他本人吗？没见过。你看的都是杂志，那都是打灯后的效果，你知道吗？哪天我带你见他本人。本人我都见腻了，还要你？嗯。谁啊？你说吧，经过一夜的思考，我相信你能分清什么是对，什么是错。爸，
我想解除婚约，我希望您能让我自己去处理。这就是你经过一夜思考得出的结果？对。就是为了那丫头？我再说一遍，我和那个女的毫无关系。这件事情我不去解释，如果您相信我的话，那就不是问题。你让我怎么相信你？一大早苏德辉就打电话给我，你知道吗？他女儿可是死心塌地地跟着你，三心二意的是你，你和那丫头的照片人家都看见了。行了，你说吧，你想怎么办？他们想怎么样？很简单，如期举行婚礼。爸，有一只苍蝇还没有进屋就到处拉屎，你是想拍死它呢，还是想收养它？这件事情你不用去操心，我自己可以办妥。那我提醒你，现在可是罗氏集团和苏家企业联盟的关键时期。这么说，您是想把那只恶心的苍蝇给吞下去，等罗氏企业壮大了，再吐出来？爸，利益联姻的故事经久不衰，但是联姻的内在隐患你知道吗？你了解过？你有总结过吗？但是有一点我可以确信，只要有钱有地位，什么问题都可以解决。我妈的幸福，我的幸福可以用钱来解决吗？我也想赚更多的钱，我也想让罗氏企业壮大，但是不是用这种委曲求全的方式。怎么就委曲求全了？当初说喜欢他可是你自己说的。人总有看错的时候，难道我现在还要装瞎吗？爸，请给我一次自己解决事情的机会。你确信你能自己解决？能。好吧，待会儿苏德辉请我吃午饭，你也去吧。好。啊，等等，那个丫头的事儿我可以暂时不管，但是你必须给我处理干净。我说过跟她无关。无关最好，要是有的话就立即分手。你放心，这种人呢，我都入不了眼。又怎么了？老爸。嗯，恭喜你。恭喜？恭喜我什么？儿子，有了。哎呀，这么快啊？你妈知道吗？哎呦，你说我这么快就当爷爷了？爸，你想什么呢？我是说我可能有第二个媳妇了。什么？你们不是不喜欢小桃吗？啊，恭喜你们，我即将休了他。杨康，不是老爸说你啊，这一点你得向你老爸学习。跟老婆吵架怎么吵都可以，就是不能提离婚。怎么不能提啊？啊，怎么就不能提啊？切，儿子，没事，妈支持你啊。哎，有当娘的这么跟孩子说话的吗？行了行了行了，一边去，这俩孩子他们懂什么是婚姻，什么是责任呢？不就是稀里糊涂的在一块胡闹吗？妈说的对。儿子，妈呢是过来人了，说什么呢都是为了你好。我告诉你啊，趁现在还来得及，赶紧离了。哎呀，这才是儿戏呢，人家姑娘已经被娶进门了，你说。哎，谁承认了啊？酒席办了吗？亲戚朋友知道吗？真是的，就是两个人胡闹，你凑什么热闹啊？我不想离婚，我不想离婚。嗯。喂，多多，在上班啊？嗯。嗯，昨晚没事吧？没事儿。到底怎么回事啊？下了班之后再跟你说吧。哎，对了，最近你别到我这里来啊。那怎么了？今天一大早就有两个西装笔挺的人来找你，问我你是不是在我家。我说没有，还问我你的地址，我说不知道。该不会是那个变态罗毅吧？不是，我问了他们说不是。是会告诉你？哎，你没把我们家地址告诉他们吧？当然没有了，你当我傻呀？哎，是不是你爸欠人家钱了？哎，待会儿再跟你说啊，拜拜。你好。哎，喂，公司付你薪水，是让你煲电话粥啊？看，
上到上班时间。欢迎进入德惠公司。几万块钱的小店弄得还挺正式啊。那是，这亲兄弟啊要明算账嘛。杨康，这以后你可就是杨总了。可不，哎，哥几个以后郁闷了来店里坐，喝美了随便烧啊。反正账也还清了，复印店也买下来了，我的事业总算是起步了。话呢？你哪个部门呢？哦，我呀，我游戏开发部，我叫杨康。你呢？看你这西装穿成这样，应该是技术部门吧？啊，别乱动。耶，我们见过面吧？你是老员工。别乱动。哎，礼尚往来，你懂不懂？我都自报家门了，你是不是也应该？这件事马上办啊！啊，好的。哎，好嘞，知道了，没问题。嗯，好。哦，苏总，上一个前台小姐回老家结婚了，所以我们新招了一个。立刻马上叫人事部经理来见我。好，进来吧。老总您要的资料还有事吗？不知道什么问题，如果那个人有问题我们立即辞掉的。没问题，我只是随便看看。那我先走了。难道说这是罗毅安排在咱们公司的奸细？没那么严重，一个前台而已，他能掌握什么信息？只是他把他的小情人安排在咱们公司是什么意思？这样的人是怎么招进来的？是正常招聘进来的。爸，他们中午的约会取消了吗？没有。既然这样，我有一个好办法，你们看行不行？什么？我？哦，请我吃饭？老板请我吃饭？我没听错吧？不生气啦。生。
什么呀？不是要找美女睡觉吗？我杨康这辈子只跟两个女人睡过觉。一个是你，一个是我妈。啊。一起午饭，咱俩公司离得近，我来接你。不行哎，中午有约。跟谁啊？嗨，跟公司的人啦。老公，你一定要记住一句话。不记。我雷小桃只爱你，下辈子再爱别人。欢迎光临德惠网络公司。你是前台，不是迎宾员。作为德惠的一员，我们每个人都以迎宾员的热情欢迎您的到来。罗毅这小子是不是饥不择食了？喂，欧妈，我不吃了，我在公司呢。小桃也不吃了，晚上，晚上再说吧。行了行了，你别唠叨了，我的媳妇儿我自己管，啊，挂了挂了。你好，走吧。走，去哪儿？老板秘书没给你打电话吗？啊，你就是老板秘书啊？你进公司之前不做调查的吗？调查什么呀？不好意思啊，哎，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师傅，跟上那辆车。给钱呢？我说啊，多少钱？五十。行。坐吧。嗯。想喝点什么？随便。不是什么老板请我吃饭，是你对不对？问你话呢。你立即离开。喂，你当我什么呀？呼之则来挥之即去。让你离开就离开，哪来那么多废话。既然来了走什么呢？反正要摊开的事情干脆说清楚。如果今天不把事情说清楚，会更乱。
苏总已经到了，你这是干嘛去？苏叔叔，既然没有正大光明谈事的资本，那还不如不谈。哎，罗总，爸，你看看他，他总是自以为是，明明是自己劈腿了，还理直气壮。喂，到底怎么回事？谁让你来的？你自己没脑子吗？人家叫你去哪儿你就去哪儿。人家是我经理，他是老板，我是员工，我当然听老板的呀。等等，你的意思是说，你在德辉公司上班？是啊，有什么问题吗？你们兄妹俩真会选择公司。什么呀？行了，你先回去吧。喂，你还没给我解释清楚到底怎么回事呢？都跟你说了，和你没有关系。林小桃，我约你吃饭你不出来，居然为了他。我，你们兄妹俩真是嫌天下不乱。你别跑！哎，臭小子，你尽管跑，哎、我会找到你的。别说了，勾引我老婆！哎呀，别！干嘛呀你？哎呀，你等着，走啊！原谅我曾犯的错，我会一直为你等待。不管怎样，吃完面再说吧。你看着我就能吃饱的话，我帮你退掉一碗。这还真好吃。别这样，让人看见笑话死了。别呀，你有事说事，别这样行不行啊？杨康。姓苏的应该打过电话了吧？你说的解决问题，就是这种解决。他们根本就没有诚意谈事，搞歪门邪道。您觉得我还要浪费时间跟他们谈？爸，我会让律师直接出面解除婚约。至于公司业务方面，没了德辉，我们罗氏会开不下去吗？你呀，刚从国外回来，很多问题还停留在理论层面。我也有大公司打工的经历，打工和管理能一样吗？公司体制不一样吗？人的道德底线会不一样吗？这跟体制和道德有关系吗？好了，别说了，这事儿交给我去处理。您不是说了交给我吗？那是在你有能力解决这些问题的前提下。好了，再给我一点时间。好了，你给我专心打理公司。行了，你现在给我解决一下郑明磊的事情。不是你的秘书吗？现在怎么成了苏德辉的秘书？公司职员跳槽是件很正常的事情。行了，我知道怎么办了。老公，来，你最爱的草莓口味。怎么了？我都难过成这样了，你就真的一点没有感受到？哎呦，难过什么呀，我都讲了是误会，跟你说你又不听。那你知道我现在是什么心情吗？知道，难过，气愤，愤怒，我都知道。你做这些都是在乎我的表现，我懂，我都懂。我已经说了呀，这是误会，而且就算不是误会，你也只是看到我跟别的男人一起吃饭，这个不代表什么。那彻夜不归呢？那是因为误会，对吗？是，就是误会。我问心无愧，所以不想多说什么。反正你又不是第一天认识我。我跟你认识到结婚，也从来没有见你彻夜不回家，怎么着婚一结事儿就多了呢？那是巧合啊。巧合，误会，一有事儿你就这俩词儿，哼，真省事儿。我作为你的丈夫，被气得心口都快堵死了，你这么大一碗面都被你吃了，啊？你怎么能吃得下？那你想怎么样嘛？你哭，我陪着你一起哭。有什么好哭的嘛？一个大男人就为这点事儿哭，是小事吗？
你跟他一夜一夜的不回家。什么叫一夜一夜？一共就一夜。你还嫌少？你吃不吃？不吃。杨康，你太无聊了。以前你爱吃醋爱嫉妒我都忍了，没想到结了婚了，你现在是变本加厉啊。你讲不讲？我老婆都跟别人睡一张床了，你还让我装没事人？你以为我木头啊？你就是木头，讨人厌的木头。去哪儿？找他去啊，反正结婚证还没热乎呢，过不下去了就离呀。离，离就离，离了你别后悔。后悔跟你姓。后悔跟我姓？你气糊涂了，本来就应该跟我姓。雷小桃，雷小桃，你给我站住，再不站住我逮捕了。李奎脸还想逃？放开我。放开你？讨厌。下辈子吧。娟儿，谁呀？罗总好，董事长叫我过来的，他说你缺一个行政助理。我说过我自己找。我的话你听到没有啊？可是董事长说。滚！今天下午就别去公司了吧。那不行，再怎么也得去一下，这第一天上班别被炒鱿鱼了。老公真有责任心。那是，我是有老婆的人啊，我得为我老婆，为了我的孩子负责任。行啊你。行了，你上车吧，晚上早点回家。嗯，知道了。老公，我真的没事儿，回头呢我一字一句的跟你解释清楚。我相信你。真的？你是我老婆，我不相信你我相信谁啊。这就对了嘛。美丽的小姐，还认识我吗？墨镜男在几层？我们这儿没这个人呢，先生。哦，那个瘦竹竿呢？也没有。还有那个……哎，我说，你究竟要找谁啊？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打扰了。我倒是真的有些好奇了，啊，他那么有钱，你为什么会愿意在这里做这些工作？你是说我老公啊？老公？你们也太开放了点吧！像你这种人找到他已经很不错了，还有什么委屈不能受？像他那种人，也只能找你这样的女人。哎，经理啊，你在说什么呀？我不管他是什么目的，也不管你能为了他受多少委屈，反正我的公司是绝对不允许你这种私心杂念的人存在。总经理，这中间一定有什么误会，
我现在是一个已婚女士，跟那个罗毅没有半分钱的关系啊。我们绝对不会冤枉你的。麻烦你转告他，让他以后别那么拽，不是所有人都能忍受他那个臭脾气。